星光大赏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杨洋,洋。你记忆最深刻的二零二零年流行词是什么？今年最流行的流行词啊，哦，我看到就是当时微博上有一些人评论说 U U E S E，然后我那个时候其实不懂是什么，然后之后就是慢慢的就是也问身边的朋友啊什么的，大家告诉我，那个是有一说一的意思，所以这个流行词是我印象比较深刻的。用一个词来形容你的二零二零年。 挺好的。你所追逐的星光是什么样的？努力的，向前的。用三个词来形容你身上散发的星光的特点。可爱，可爱，还带一点小可爱。假设现在你的面前有三个道具：仙女棒、芭比娃娃和麦克风。每个道具对应一个问题，你想选择哪一个？选择麦克风吧。为星光大赏建一个专属歌单，你推荐哪几首歌？你是我的荣耀的主题曲《星光闪耀》。我变了。 因为我们那个戏还没有主题曲呢，现在开个玩笑。